你看，还有演讲稿什么要背台词，我还有写小抄在上面。原本人叫我去采访一些大老板成功的经过，变成了酒店、夜店、牛郎店。他们后面的企划觉得我很适合拍这类型。反正第一季收视率好，就会有第二季、第三季的，所以大家要记得收看我的节目哦。到林森北了，等一下就要上节目了，我应该就不能再拿手机了。今天美丽的女主持人 S E 很好记，因为我是 Jessie， 对，都是双 C， 对，有点躁动了，等一下就要进来。为什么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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